当初结束人还未到，但是为着要帮助弱势，市府罗岗桥提早办理批予工厂的中秋礼品展示会，提供予民众来预购。今年总共有五间的批予工厂，其中结合展艺的烘焙、创意的印刷、集贸的影印，推出三款的极爱中秋外饼的礼盒。啊，这完是阮今年的第一届，甲批予工厂他们的这样一个不同的行业，甲伊结合在一起，希望能够这样的展现我们批予工厂。虽然咱讲都是我们的生产伙伴在做的商品，但是也最准并不输一般的这样的一个商店里面所做出来的产品。那我想，这个在同样等值的这个前提下，批予工厂他们的礼品特别具有社会福利的意义，也具有社会爱心的意义。所以我们觉得我们是鼓励我们市政府的同仁以及我们的机关，以及市内台南市境内的这些团体机关，踊跃的这个购买。另外，仁心河东艺工厂推出着蛋卷礼盒，应用可靠的外光米，西汉儿台南碧河工厂也推出安心健康的烤肉组合。淡水罗岗职员服务协会现场看到，马上订了60份，要分送给弱势罗岗。订了60盒的礼饼，迄个月饼，甲着20组的迄个西汉儿的爱心烤肉。要来分送给60户的职灾劳工，甲着弱势家庭，吼、哦，啊，让会当感受到社会的关怀甲温暖，吼、哦，啊，阮会当这边的发起这個，就是讲，让伊感觉讲，因为阮伫咧服务的过程中，吼、哦，看到因是缺少那亲人的陪伴呐，所以阮让有这种感觉，啊，透过这個活动，吼、哦，让伊知咱台南是一个有一个人情味的台南城市啦，吼、哦。市长黄泰嘛来到现场来试价推销，不管是价还是其他的产品，批予工厂做出来的商品拢无输别人，希望大家踊跃来选买。市府嘛会持续每下企业界，甲更加侪批予工厂做伙合作，帮助照顾社会上弱势的人。咱的新闻小明星新雅采访报道。